上期讲防晒的时候，就有人在评论区蹲晒后补救了。救命啊！真把我当行走的变美百科全书啊！哎，行吧行吧。看在你们这么捧场的份上，今天就把我小助理偷天换白的秘术掏出来给你们瞧瞧。先把丑话说前头，别信什么打1针白3度的美某针，那玩意违法不说，加进身体的东西，鬼知道是神仙水还是毒药水，白白玩，喝了3年没见白，倒是跑厕所跑得比兔子还勤快。还有天天抱着柠檬水蹲的姐妹，我直接瞳孔地震。那点维生素 C 还不够塞牙缝，喝多了胃酸倒流才是真。重点来了，我助理上个月去海边玩得像个碳烤全羊，回来照着我的方子猛操作了2周，现在直接白到粉底液要换个冷白色号。同事还以为他偷偷打了高光，重点是成本低到离谱，每天几块钱比奶茶还要便宜。记住这3个美白界的6边形战士：第一，烟酰胺，黑色素运输大队长的拦路虎，夏天晒到脱皮的姐妹赶紧码住。说到烟酰胺，必须按头安利欧莱的水光小白瓶，5%的黄金浓度烟酰胺，精准狙击晒后变黑，还能顺便把毛孔都给磨皮了。我助理天天念叨着，这是他的晒后重生水，用完皮肤又白又亮透，像开了10级油光滤镜。2 VC， 白天脸色上灯泡，晚上秒变黄土豆的姐妹们看过来，这货简直是自由基的天敌。珀莱雅双抗精华直接把 K 糖 K 氧 buff 叠满，早上涂完出门，就算被太阳毒打了一整天，晚上照样能白得发光。里面的麦藻硫因和沙青素就像给皮肤请了24小时的保镖，暗沉黄气根本近不了身。3 传明酸，天生黑皮的本命成分，直接从源头把黑色素的生产线掐断。HBN 湿肤水必须封神，高浓度的传明酸、熊果苷、甘草酸2钾，3重王炸组合拳，湿敷完皮肤白到反光。我助理上次用它湿敷了1周，朋友还以为他去打了美某针，疯狂追问是不是偷偷背着它变美。最后强调一下，一定要做好防晒，最好是物理防晒，不然涂啥都是白搭。上次有个粉丝没有做防晒，用完还来骂我推荐的产品没有用，我真的会写。现在评论区交出你们的晒黑血泪史，收藏点赞，下期揭秘素颜发光3件套。